Hello， 大家好，我是刺客边锋。相信很多小伙伴应该已经关注了我。那么刺客今天呢，又继续为大家带来全新的一期干货内容。老规矩，每期视频里面涉及到的资源或说干货呢，我会同步的分享在我的评论区置顶。感兴趣的小伙伴直接前往评论区来领取今天的超级干货。如果说你在评论区里没有看到相应的内容，也不用紧张，欢迎通过私信刺客的方式来领取，同样也是可以的。那么如果是经常关注刺客的小伙伴，想必也都知道啊，在以往的教程里呢，刺客为大家分享了众多好用并且也是实用的宝藏神器，全方位的覆盖到了观影啊、追剧啊、动漫、游戏、漫画、小说、图片、壁纸等众多的需求。那么除了以上需求之外呢，还有一类也是我们所有人都必不可少的，那便是听歌。不论你是在校学生还是职场打工族，音乐都跟我们的日常工作、生活、学习息息相关。尤其是我这种每天高强度工作的人，那更是不可或缺了。那么听歌最常用到的设备，那肯定还得是手机，对不对？毕竟我们不可能24小时坐在电脑跟前，反倒是手机，你发现总要随身携带，是不是？走到哪儿就可以听到哪儿。当那些曼妙的音乐围绕着我们的时候，整个人的心情都会变得美丽，那从而也会让你忘却很多的烦恼。那过去大概是在我20多岁的时候真的是这样子，那么到了我现在40多岁准确来说是刚刚迈入40的这个阶段吧，那我又能感受到音乐带给我的很多很多的一些就是一些正向的一些东西，它能够让我忘却掉很多的烦恼，很多的一些压力和忧愁。我相信大家应该也都是4个字，叫做懂的都懂。那么考虑到不少小伙伴们的需求，刺客今天呢就为大家推荐一款极为强大的听歌软件 APP。 它呢不仅是完整收录了全网的音乐歌曲，更是支持一键播放、无损音质的下载，甚至它还提供了歌单导入的功能。最重要的是，它是完全免费，没有任何的广告，更是无需注册登录就可以使用。可以说这是妥妥的良心神器。那么如此神器呢，自然要恳请朋友们多多的支持刺客，感激不尽。何谓支持？老朋友们一定是懂的都懂，新朋友如果不懂没有关系，记得给刺客素质3连，就是最大的支持和鼓励啦。那么接下来我们直接进入今天的超级干货咯。那么这又是一款超级好用的音乐听歌软件 APP。 正如我前面所说，它不仅是资源齐全，更是支持在线播放、无损下载以及歌单的导入。最重要的是，它依旧是完全免费，没有任何的广告，更是无需注册登录就可以使用。软件打开，说实话它的 UI 设计可以说是美轮美奂，令人爱不释手。这里应该也都是有图有真相了，大家应该也都熟知刺客原本是做设计出身的，所以说呢，这一类音乐软件我其实见过很多。那么唯一能够让我留下如此深刻印象的，其实也就只有它了，因为它的版式设计真的是非常的精妙只能这么说，非常精妙。为什么呢？我们首先来看它顶部你看正在播放，它是以一种光碟机的方式去展示的。这个因为我截的是静态图嘛，实际上你们在正式播放的时候，这是一个像一个黑胶的唱片机一样，它是在转的，很有意思然后呢，6个分类入口，大家可以看到白噪音我喜欢，歌单广场，还有热曲榜单等等等等，这里其实都很形象然后呢，我们首先要干嘛？首先我们先进排行榜，也就是榜单去看一看。为什么要去榜单呢？一般来讲排行榜是最能够看出软件含金量的地方。这个我之前也跟大家讲过这个逻辑，就是排行榜代表什么？大多数人的选择一定是不会错的。那这里也都是什么？有图有真相，含金量没什么说的，是不是？而且最重要的是各种榜单，注意榜单1、榜单2、榜单3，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它还是聚合类的。不用我说了吧，4个字，懂的都懂。不仅如此即便是单个音源，它也是提供了海量的细分榜单。感受一下，
我从上往下拉了很长一段时间，说明什么？说明它有很多很多的一些2级榜单，这种硬核程度4个字毋庸置疑。这还没完哦，大家注意哦，我们随手点击一个榜单，直接来感受一下什么叫做惊喜，什么叫做意外。那这就是惊喜，这就是意外，那真的是非常好听啊，老铁们！这部神作，我相信2次元的小伙伴又是4个字，叫做懂的都懂。而且呢，注意看，点击下方的这个菜单之后呢，收藏啊、分享啊、均衡器啊、评论啊、下载啊等等等等等，对吧？一应俱全，哎，就很香哦。这里要重点说明的是，它的均衡器是非常之强大，真的。为什么呢？各种旋钮支持自定义，哇塞，那就是哇塞。那甚至还提供了海量的预设模板，包括自定义、标准、古典、舞曲、重置、民谣、重金属、嘻哈、爵士、流行音乐和摇滚。我个人呢比较推荐流行音乐，哇塞，尤其是带上你的那种入耳式的那种，对吧？耳机，哎呀，那种感觉，那就是绝子的存在，没什么说的啊。那么点击中间的这个歌词呢，点进去之后呢，它会切换到这个全屏模式。那里面是能够直接看到每一句的歌词，并且呢也是支持什么随点随播的定位功能。比如说我想让他唱这一句，我点到这个是我们相遇过，谁奋力呐喊着，我点到这里，然后点右边会有一个小按钮，我只要一点那个按钮，它就自动唱到这一句，这就是定位功能，非常之硬核啊。那么无独有偶，我们再来看看其他的榜单，这个榜单我估计很多小伙伴也都是爱不释手。那我又是一个随手点击感受一下，是不是有目共睹？可以说啊，这种视听的体验堪称一流，那真的是绝了。这还没完哦，排行榜里甚至还提供了什么歌手榜单，那就更香了，是不是？相信大家应该也都是有图有真相。那么排在第1位的呢，对吧？不用我说了啊，不愧是你，还得是你哦，是不是？懂得都懂，没什么说啊，所有的完完整整，非常之硬核。那么含金量应该也都不需要我去过多介绍了吧？相信大家一定是什么有目共睹，哎，真的很香。接下来呢，我们返回主页，歌单推荐呢，应该是很多小伙伴们最常使用的功能。我个人也是这样子啊，因为有的时候我不知道要听什么歌，对不对？我有的时候呢，我可能只是比如说要中午要午休啊，我要，对吧？我周边很吵闹嘛，我要放一点音乐，然后戴着耳机，这样的话世界与我无关，是不是？我就可以，对吧？沉浸式的睡眠啊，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啊。所以说呢，我有的时候就会去翻一翻里面的歌单，哎，这里面一看，那真的是藏着很多很多的惊喜啊，各种各样的类型，各种各样的歌单，哎，所以说就很全面了。那如果说你午休的时候不要听这个啊，午休的时候听这个你反而睡不着，你会非常的嗨，你只想起来嗨，是不是？所以说呢，这个呢比较适合你运动的时候去听。我个人建议，比如说啊，你有的时候，比如说你是在跑步啊，或者说你是在做一些，比如说有氧运动啊，这个时候你可以放一些这个，我觉得你的动力会十足的啊，这个没什么说的了，就是起来嗨，是不是啊？我没什么说的了。那么如此强大的音乐 APP 呢？搜索功能肯定是不会落下的，这里也都是什么有图有真相。点击下面的这个叫放大镜，实际上就可以进入这样的一个界面，然后直接搜索就行了。比如说，既可以搜索歌名，也可以搜索相应的一些 IP 名，或者说专辑名都可以，反正一个搜索搞定所有，就很全啦，真的。那么之后呢，点开不仅可以在线播放，同时也是支持无损音质的下载，所以说播放下载一站式配齐就很香。 OK， 那么不仅如此啊，软件甚至还内置了这个白噪音功能。这个我觉得我不需要去解读了吧，什么叫白噪音，对吧？大家也都知道它是干嘛用的，我就不说了，一个字绝哦，非常好用。当然了，以上都还只是毛毛雨啦。那么软件最强悍的地方在于它居然支持什么外部歌单的导入，这就非常有趣了。那各种各样的歌单，比如说你在其他地方有一些歌单啊，存的一些歌曲，对吧？你就可以一键怎么样导入回来，所以说就很方便啊。那么软件本身呢也是完全免费，更是无需注册登录就可以使用，体验感这块真的是堪称一流，没什么说的啊，懂的都懂。 OK， 那么总而言之呢，这是一款极为强大的手机听歌软件 APP，
对于所有热衷于音乐歌曲的小伙伴来说，今天的超级神器你们千万不要错过。老规矩，今天的超级神器我也是同步的分享在我的评论区置顶，感兴趣的小伙伴直接前往评论区来领取今天的超级干货。如果说你在评论区里没有看到相应的内容，也不用紧张，欢迎通过私信刺客的方式来领取，同样也是可以的。那么相信看到这里啊，很多小伙伴对刺客今天的超级干货呢，必然也都是懂的都懂。那么在此也是呼吁大家能够给刺客更多的支持，更多的鼓励。那么何为支持，何为鼓励呢？老朋友们一定是懂的都懂，新朋友如果不懂没有关系，记得给刺客素质3连，就是最大的支持和鼓励啦。那么更多的精彩，更多的干货，我们也是明天晚上同一时间继续在这里，我们不见不散喽。